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早安，欢迎您收听刘玉玲时间的节目。大家好，今天我想跟大家谈谈一个很有趣的数字，这个数字在希腊文啊发音是 PHI 是 V 啊，我想这个 V 呢大家可能不太熟悉，因为一般人我们现在最熟悉说数学里面一个我们最熟悉的最奇妙的数字可能就是 Pi， 就是圆周率。那不管喜欢不喜欢数学的人都知道说这个圆周率呢是一个不会复数的一个无理数，就是说它 3.1416 这样子是无止境的下去的。可是其实有一个数目字呢比这个派还要更奇妙，那就是我们其实常常在画里面我们常常说哦这个画很好看，因为它的比例是黄金分割，是一个黄金比例。那这个黄金比例是怎么来的呢？它是 1.618， 也是一直循环下去，并且后面这个小数点后面呢它的这个小数点一直持续下去是不会重复的。这个黄金分割呢这个 V 呢非常非常有趣，是因为它真的是在所有的地方无所不在，在建筑、艺术、音乐甚至是自然界，这个所有向日葵的花瓣，还有这个一个鹦鹉螺的这个螺旋，甚至这个气流银河系里面，你可以处处发现这个黄金比例。那这个黄金比例我们最平常看就是说在画里面，这个就是长方形的一个画里面，它的长方形就有长跟宽，这个长跟宽的比例如果是 1.618 的话，我们的视觉上就会觉得美，这个是差不多是 1.618 的长度比一这样子，我们视觉上觉得这画做得很好看。那这个不只是在一个画的画作的画框的比例上面，在一个比如说维纳斯的雕像上面，它的上身跟下身的比例常常也都是1:1.618，我们就会觉得这个是很美的一个感觉，这个视觉上的一个感觉。可是这个 1.618 这个黄金比例这个 V 呢实在是一个非常非常神秘的数字，神秘的比例，所以有人他们就把它叫为黄金分割、黄金比例，甚至有人把它称为是神的比例，因为它是真的是处处无所不在。在最早的时候呢是欧几里的很有名的数学家，他把这个黄金分割用数学来定义下来。那大家听到的时候先不要紧张，因为这其实我们有时候听到数学不太喜欢数学的人觉得很紧张，觉得说这实在太深奥了，我其实不懂。可是数学实在是一个很美很美的事情，因为它可以把宇宙里面非常复杂的东西用很简单的一个方程式就定义下来。最近我也看到说有很多老师就是对学生呢不要让他开始我们就好像把他下定义说这个人是数学好，那个人是数学不好。那不可否认的，当然有人是这个数学的天分，这是没有话说。可是也不要因为说好像数学没有天分就不鼓励这个他往这个方向去探索，因为不要把数学僵化在说这是一个非常枯燥非常生硬的一个东西。欧几里的怎么定义这个黄金比例呢？如果想象有一条直线，它的起点是 A， 然后终点是 B， 想象一段线段是 A 跟 B， 就是 AB。这个黄金分割呢，是说这个直线的全长，然后你在 AB 中间你画下一点，就是 C， 就把它分割了，把这个 AB 分割了。好，这个 AB 线呢的全长跟分割以后比较长，比如说你这个C 不是分在正中间，分在中间比如说靠右一点一点。好 ，AB 比上这个 AC 的这个比例，如果是等于这个分割以后比较长的线就是 AC 再除以这个 CB 这个现在讲起来，如果你没有一根纸跟笔，当然比较难想象。可是如果你拿个纸跟笔画一下的话，就是 AB 除以这个比较长的线 AC。等于 AC 除以BC 的话呢，这
这个比例如果是相等的话，那就是一个黄金分割，那这个黄金分割的数目值呢就会是 1.618。 那这个黄金比例为什么会这么的神奇呢？比如说你拿一个苹果，你把它这样单腰切半，你就会发现苹果籽的排列成一个五星形的模式。你今天我吃苹果，你看一下这个五星形的模式呢，它这个五星形的有个等腰三角形，就是长的边跟短的边呢，这个比例就是黄金比例啊，就等于 1.618。 你吃苹果的时候很快看一下。然后呢，你最有名的一幅画里面与黄金比例来讲呢，是一个达利的名画，它是最后的晚餐圣餐。这是这幅作品呢是在美国的华盛顿国家艺术馆收藏的，它的长宽比就是黄金比例。然后也许更重要的是呢，在里面这个画作里面有一个巨大的12面体，这个12面体每一面都是正五边形，对于这个巨大的面体浮在餐桌上，将整个最后的圣餐的这整个是笼罩在上面，然后这个上面的也是一个黄金比例。那很有趣的呢是这个螺旋，我们如果看一个什么鹦鹉螺啊什么的这个螺线呢，它的这里面你也可以找到它的黄金比例。在文艺复兴时代呢，艺术家就不是像我们想说艺术家就是好像很率性啦，很不修边幅啦。那文艺复兴时候的艺术家，很多人也是数学家是科学家，达文西就是其中最有名的一位。在达文西的这个画作里面呢，他的那个女画了一个女性的那个头发呢，就是一种像是那个对数的螺线，这个对数螺线和黄金比例就步步相随。有一个非常快速的鸟呢，它可以俯冲下来找到它猎物的时候呢，是以200英里这样可以俯冲下来找到它的猎物。可是它下来的那个形式呢，是用螺旋式的形式下来的。那这个在大家研究里面呢，就有点百思莫解了。因为什么我们都知道从两条线当中距离最短的就是直线，它为什么不直接就这样子俯冲下来呢？而它是一个这个螺旋性的这样子下来，它迂回下来，为什么呢？到后来呢，最近才发现这个鸟呢，它的眼睛啊长在头的一侧，如果它要用它善用它的锐利的眼力，还要直线俯冲呢，那它一定要把头歪一边歪40度。可是这个头部歪一边的动作呢，就会大大的减缓它的俯冲速度。后来这个研究的发现呢，是就最近的是发现在2000年的一个科学期刊上面，证明呢它保持头部挺直就是不要因为它的眼睛长在一边而歪的话，头部挺直，并且用这个对数螺线俯冲呢，由于这个螺线的等角的这个关系呢，它可以用最快的速度俯冲而下，而它可以锁定目标，让它的猎物呢不会脱离它的视线范围。那这个所有这些黄金比例呢，在单孔的孔虫类啊、向日葵花和这个鸟的飞行路线，同样的螺旋旋的形状都出现在银河里面。英国的诗人布雷克有一首诗，小小的诗，我想很多人都知道，他写道：一沙一世界，一花一天堂，双手掌握无限，刹那便是永恒。一沙一世界，一花一天堂，双手掌握无限，刹那便是永恒。布雷克以这样子一个短短的诗来形容宇宙间无所不在的奇妙。这个黄金比例是非常非常有趣的一个数字，而它被称为 phi 呢，也是最近的事情。它是以前是一个希腊字母，是美国数学家巴尔最近才给它近年来给它定名，就是取自希腊最伟大的雕刻家
贝蒂亚斯名字当中的第一个字母，贝蒂亚斯最为世人所津津乐道的作品，矗立在雅典巴特农神殿里的雅典娜女神像和奥林匹亚神庙的宙斯像，而其中你可以找到这个 V 这个字。今天刘玉玲时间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听，我们下次再见。